第二日击剑赛程，台湾体大选手严冠霖、陈佳玉出战一般女子组军刀个人赛，其中严冠霖在八强止步。女生一般组的状况哈，本来是不错，但是在十六进八的时候，我们两个自己对到了，那对到了以后呢，是由佳玉上去打。那佳玉上去打之后呢，遇到排名第一的，那因为乙组他们对第一。这一个排名第一呢，他们会怕，最后当然他就落败哈，落败以后呢，他就变成了第八名。台湾体大休闲运动学系严冠霖原为击剑专长，后转为舞蹈专长，因教练因素，今年也没有缺席全大运击剑赛事。还要就是练习别的专长，然后试试看，多学习其他东西。我昨天刚比完国标，然后晚上差不多十一点才到台北，对，因为我们上一次也对到自己人，然后觉得说。互相鼓励，这样加油。对，击剑项目一般组女子军刀个人赛，陈佳玉也在四强止步，但选手们不气馁，明年再战全大运。记者黄宇轩、胡杨欣、马玉龙台北报道。